把我们的糖醋倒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邱师傅。这一集呢，就跟大家分享一道期待已久的腌姜。OK， 腌姜呢，我们就准备了500克的姜，500克的姜呢，清理干净呢，大概是有350克的。再来就是有200克的冰糖花跟250毫升的白米醋。姜呢，我们通常洗呢，我们要分开几段啊，总之是挡着我们挂姜的位置呢，我们都要切开。这个姜头我们可以保留一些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准备水啊，这一蒸水。然后就把姜刮干净，好，非常容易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啊，这些姜芽呢是特别好吃的，拿来焖肉也是好吃，或者是拿来直接腌制都很好吃，很爽口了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就要切姜了。切姜呢，喜欢吃厚的就切厚一点咯，喜欢吃薄的就切薄咯。这些姜芽呢，我们就试看这样整粒放下去。好，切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放1汤匙的盐下去，然后捞均匀。好，这个步骤呢，就是要让它脱水，去掉它的辣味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先准备我们的糖醋。好，糖已经煮溶了，先倒上来。好，这里已经腌了半个小时，然后我们再按一按。好，之后呢，我们就先把这个姜汁倒掉，再把姜放回今碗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加入适量的水，再把姜洗一洗，洗走那些盐，再次的把水滤掉。好，之后呢，我们就再次的把这个姜的水挤压滤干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姜就可以进罐了。那罐呢，记得就拿来消毒一下，买回来呢就拿烧水烫一烫它，然后放干。最后就把我们的糖醋倒入。好，腌姜完成。那么这里呢，我们需要腌制它3天就可以享用的啦。跟着我所有的步骤，就包你喜欢。学到了，记得把这个 video 分享出去，给我一个赞。期待你们的功课。